这些是今天直播时候接的野生香菇，然后路边边有高叶菜了，木姜子、山胡椒。你们这木姜子嘛，你们先把它叶子全部给它洗掉，然后就一串了，相当的方便。片，另外，你漏一大把。非常的香，它的果实。这边好几块钱了哟。呼呼，一大把，老公公引肉，一漏一大把。肉光视频。啊，副肉要老子顶住了。可晓得这种是什么东西？咱对木姜子今天就做了那么一袋，啊，后边又一袋，啊不，加试一下你的。现在2个菜已经确定了，继续赶了，赶紧走。前面还有个野菜，再去搞一个。小片今天带我们吃一种新的野菜，我还从来没有吃过。哦，这种野菜你们给吃过？这种叫水麻菜，我也没有吃过。小平还说可以吃，摘一点回来。没，这种要出动哎，装满了。第一次挑战这种野菜，以前从来没有吃过。你们地方可有？叫水麻菜，差不多也给吃了吧？给吃了。这个小娃些这黄跑过吃。把今天的菜式拿出来看一下嘎，水麻菜，然后最经典这个啊，野生香心啊，野生香菇，倒出来看一下有多少。啊么，冲天宝在这里，还有个野生冲天宝，木姜子，又叫山胡椒，还有经典大菜益丰啊，看下这我益丰经不经典去，这么多。啊不。赶紧打个电话请求冬瓜之夜。你们把发下个好紧，丢不得个你。又带了大吃的益生菌呀，赶紧来啊！我不都可以，你们没得吃了。我们他那一颗枣，小鸡炖蘑菇，看一下这个小拇指个漂亮。大你那漂亮个吗？这个水麻菜听说要焯水的再凉拌。啊，不说这种菜是谁都养胃，可能吃哦。遇到搞伙食的伙计了，来搞加个点八个，加。盐巴搞里头，再来，这种肥肉鸡，鸡嘎嘎炒的呀，超香。小宝宝洗。来，兄弟们，干杯！你往那菌子一泡水，它就活起来了，好神奇哦，好神奇哦！哎，炒锅太小了，要再换个大炖锅炖。上火，然后你看和灵和现在一些香菇。本来我们剪一些是干干的，然后泡一下水，它就活过来了。高里头，两个人。
真的。上车红牛帮他回来。今天是大菜多多，红羊，哦，这起码有5斤。草果姜巴，接下来就是来泡木姜子了，嘎，辣酸，小米辣，味极鲜，黄豆酱，黄豆酱油，农家大酱。这个野菜我也第一次吃个，晓不得味道如何。拿来凉拌，就按一般的凉拌来操作吧。酸，小米辣，农家大酱，这个酱非常好吃啊！我妈耶，农家大酱，盐巴，4瓣。我先尝一块腿，味道如何？水马菜，好吃啊！出乎意料的好吃啊，用野菜，真的，哇，爽，真的爽！开比手压个瓜。我要尝尝咸蛋。哦，今天是。因为这个时间段是没有那种嫩酱叶，放点韭菜，这个韭菜相当的香，脑壳贴在胸口，再来一点阿福的加油站。阿福，我放了个韭菜，你少吃点吧，你的朋友不要。爽啊！冬瓜不变。现在是可以吃饭了，兄弟们还在干淘汰赛，谁不出场了又？过来！哇塞，这个怪蛋长了，汤不成生，别长了。我们做黑这个出来，兄弟要不是求兄弟团，我说这个上来了。这个，来，这个。我去马三给你煮了，拿不好吃。哈喇子。位置。吃饭了，快点！不要吃饭。相当丰盛，今天的饭菜也特别好吃。开饭了，我看一下这胃的含金量。香菇酱，你知道吗？我好来。这个下发酵相当来大呀。难吃，你好吃。慢这个那个椒好吃，中油。我也没想到这个水马菜如此好吃啊，太爽了，真的。相当。木姜子，这个木姜子是非常下饭。阿福竟然会主动给我夹菜，太感动了，阿福我。阿福这次给我夹菜，一定要吃掉。哎，我要不是搞大不公平，我会吃的。妈的，不吃的。妈妈的不懂嘛。好，小鸡都没够啊。夏天味道吃不着。等娃娃跟我说。谢谢。得了。小鸡炖蘑菇，又是光盘行动了，这是淘汰赛。这把我当中啊，妹子，开，先好嘞，开，时光。阿福子，开，这是啥呀？这是冰淇淋呀！好，来，干了嘎我，你们谁子？
走够了，你们3点大不服啊？服不服啊？服了个。你跟我就牌呀？啊，不开。什么牌肉？服不服？服不服？这一打就是冬瓜。来，福哥。打6开。又慢了，我一直看。2开啊！哎，我搞个八通车。打2开。呵，你开吃不着，老头。总计了嘎。总计2号。 2号。哇，80。